bien. Bonjour Alicia, ça va? Et toi? Je vais très bien, merci. Alors aujourd'hui, nous allons commencer une leçon 31. 31. Voilà,第30课. Ma première histoire d'amour. Mon初恋故事. Très bien. Alors, 首先问你一个问题啊，为什么这个 histoire 这块要配合 ma première 而不是 mon premier 呢？因为 histoire 不是 d'amour 这个词儿是阳性。注意啊 ，première 是阴性 ，ma 也是阴性啊。Mon nom est Malasa。哦 ，sorry。啊，没关系，这个要特别要跟大家说一下啊，这个容易初学者可能也是容易混啊。Mon nom est， 是阳性搭配。Voilà。Malasa 是阴性搭配啊。但也可能是 mon， 就是比如说是那个二十开头哑音。Voilà， 特别。或者说元音开头。他讲，比如说，我说我的一个女性朋友，那就是 mon ami， 啊，为什么呢？因为它是一个元音开头。嗯 ，OK， 好，啊，那这个记住啊，也是一个挺常用，而且经常要考到的东西。嗯、我们知道有 mon nom est Malasa Medici 啊，注意 Medici 复数的时候，它就不区分阴阳性了，都是 Medici。还有一个是 notre， votre， OK， 嗯 ，la。Notre, votre, là 什么的，我们的、他们的，我们的、你们的、他们的，对吧？就是当这个主语是一个复数的时候，那当主语是复数，这个宾语就是它指代的这个东西啊，或者这个人也是复数的时候呢，是 nos, vos, leurs. OK, compris? 啊，注意这些这几组都不区分它的阴阳性，只有在单数的时候，只有说这个主语是一个单数的时候。它才区分这个阴阳性，嗯，能理解吗？嗯，只有 mon nom est Malasa 这个是区分阴阳性的，所有这些都跟阴阳性无关，它的写法都是一样的。比如说我的，比如说我说我的一堆女性朋友怎么说呢 ？Mes amis 啊，我的一些男性朋友呢 ？Mes amis。OK， 这只不过是一这个词有这个词没有的区别，嗯，能理解吧？嗯嗯，好的啊，就是这样。然后特别要注意点这一组有的时候也会搭配阴性名词，为什么呢？因为如果这个阴性名词它的开头是一个 ash 啊，是一个哑音 ash 或者是一个元音的话，它这块就要变成 mon nom est 这一组。嗯嗯，特别好。好，那这就是标题。嗯 ，ma première histoire d'amour。注意 première 这块这个叙述词也相应的变成了阴性形式。特别啊，这个 amour 呢就是喜欢、爱恋的意思啊。amour 是一个阳性名词 ，OK， 嗯，但是注意这句话的主语呢是 histoire，故事是这句话的主语 ，OK， do 是 of 的意思吗 ？Voilà， 他讲就是 story of love， 你要是想英文的话，恋爱故事 ，Voilà， 所以它的主语是在它的这个这一个名词的主体是 histoire， 嗯啊，所以说你前面的这个 ma 和 première 都要跟 histoire 去配合，嗯。OK， 他表，那下面呢，我们就来讲一讲课文的内容。嗯，好 ，OK， 好，先来看一下课文啊。嗯，我还是我念，然后你来试着尝试翻译一下，如果有什么难点，我们在黑板上重点讲解啊。OK， aujourd'hui vous le savez tous， c'est le 14 février la Saint Valentin。嗯，今天呢，这个 vous le savez tous 确实不太明白啊，这我会把这个写在黑板上啊。这个 14 février 能明白吧？对。当就是说那个二月十四号啊，他讲 ，vous le savez， 2月14号什么日子呀？情人节。我俩开讲，所以后边呢，他说的这个 Saint Valentin， 我俩 la Saint Valentin 就是情人节的意思啊。嗯，这都是小事儿啊，这都是单词 Saint Valentin 啊。好，那我们 Saint Valentin 很简单了，就是一个词啊，它就是这个情人节的意思。那我们现在特别看一看 ，vous le savez tous 啊 ，tous 的话其实还挺容易理解的，它在这块是一个代词，全部 ，voilà， 它说的是 tous les jours 和 le do， voilà， 像 tous les jours 一样的这个 do 啊，但是记住那个 do 它是一个形容词，这儿但是这个 do 是一个代词，啊，代替谁呢 ？vous， 您们知道都啊，您们都知道，知道什么呢 ？le， 它是一个中性代词。意思指代的是这件事儿，什么事儿呢？2月14号是情人节的这件事儿。OK， OK， vous le savez tous， 嗯 ，OK， 啊，
这就是它的结构 plus habitus 啊，你们都知道 ，OK？ bah aujourd'hui vous savez tous, c'est le 14 février, la Saint-Valentin 啊，这个没有什么问题了，这句话应该是 la fête de l'amour 啊。La fête 是节日的意思。嗯。De l'amour。De 就是 of 的意思啊。De l'amour 呢？是爱的名词。名词。好了。OK。La fête de l'amour。你就想英文的爱的日子。好了。Of the love， 对吧 ？OK。那法文一定是经常爱情之啊 ，de le， 经常你听到是先把名词放前面，然后后面 de。加一个所属的属性来修饰它的这个，来修饰和限定它。OK OK， 是一个爱的节日、okay. 啊。经常你看法文是这么一个结构、okay. ，La fête de l'amour。OK OK， de tous les amoureux。Amour， 嗯，恋人的。完了完了，他讲啊，这块猜的很对啊。Amour 由 amour 来的这个词 ，amour 呢变成名词恋人指人的时候就是。嗯啊，母和啊，恋人们，啊，注意这块，你要听到恋人们的时候，经常听的是阳性的 ，OK？ 因为恋人有男有女，只要有男有男性的，那就是啊母和。那如果说是女性的恋人们呢？啊母和子，啊，啊，注意它是复数。阴性 ，OK， 嗯，所以是 es， amoureuse，OK，、okay? amoureuse， 但是很少很少听到这个啊，因为你无法说恋人，比如说一对恋人，他也不可能说是两个都是女孩，啊，这种情况很少，所以一般都是 les amoureux， 经常会听到 les amoureux， 恋人们 ，OK， les amoureux， 爱情之日是恋人们的节日，哇啦，都 do les amoureux， 这里面的 do 呢？所有。它哎，它是一个形容词了，像 tous les jours 一样的。全部的。voilà， tous les jours 那块是每一天啊，每一个全部的。这个 tous les amours 呢是所有全部的意思啊，一样的。à l'amour。啊，嗯，恋爱。嗯 ，mais est-ce que vous vous souvenez de votre première histoire d'amour？ 但是您能这个啊，这块是没学过的啊。这个动词叫 se souvenir de。这个是这个动词 ，so souvenir de 呢？记不记得我们之前讲那个代词动词的时候说过，代词动词有四种意思，第一种是反到自己，对，自反意义、被动意义和相互还有，嗯，对，相互意义。on se regarde， 我们互相看，嗯，那这个它就是这个第四种意义，绝对意义。OK， 没有什么意义，就没有意义。它这个代词就是这个动词的一部分。OK， 表示的是记起、怀念起，啊、嗯。想起 ，se souvenir de， 啊 ，souvenir 的变位跟 venir 是一样的。OK， je me souviens du te souviens， il se souvient， elle se souvient， souvient， nous nous souvenons， vous vous souvenez， il se souvient， elle se souvient。OK， OK， 这个只要记 venir 的变位就 OK 了。好的，那下面的时间呢，我们来稍微讲一讲这个 se souvenir de， 它可以有什么深入的用法，然后再做一个对话练习。好，那我们刚才说到了 se souvenir de。啊，这个你发现了吗？其实有一点像我们之前学过的 penser de， 还有 parler de， 啊，这几个动词。se souvenir de 呢，你可以说 se souvenir de quelque chose 啊，想起某事；你也可以说 se souvenir de quelqu'un， 想起某人，啊，记起某人。penser de quelque chose， 啊，觉得某事，觉得某事怎么样，或觉得某人怎么样。Parler de quelque chose， 谈论某事。我 parler de quelqu'un， 谈论某人。还记不记得？比如说，我举一个这个例子啊 ，parler de quelqu'un， 那天我们说了，谈论同哲。我俩同哲和吴娜谈论我。嗯。OK， 同哲，吴娜 parler。啊，注意这块啊。Il parle。我俩，你这块如果是该干的时候，你这块要用什么成分啊？啊，说代词吗？我俩。parler de 重度人称代词。我俩太平洋，比如说我说你们谈论我，嗯，你们啊 ，vous， 嗯 ，parler moi， 我俩 de moi，OK、okay?。那如果我说你们谈论这件事儿，然后我要把这个事儿提到前面，怎么说呢？嗯 ，vous， 你们 ，on 吗？我俩 vous，on，
Barley 没有对了啊，没有对了啊。Do 是、okay? 相当于 on 是指代 do 后面的 get the shoes。完了，特别棒！你等于是把这个东西提用 on 代替提到了这儿了。但是如果是人就不能这样，不可以，不可以什啊？人一定是重度的啊，这就是区别。这是 get the shoes 和 get gun 的区别啊。同样的，我们可以举一反三 ，pensez de get the shoes，pensez de get gun， vous pensez de moi 啊？你们想念我？比如说 ，Qu'est-ce que vous pensez de la situation？ 你们觉得局势怎么样啊 ？Qu'est-ce que vous en pensez？OK？、Okay? 明白？嗯哼，嗯，一样的 souvenir 啊。那同样的，我们又说到了 ce souvenir de 了，是不是一回事儿啊？一样的。如果我说是想起我呢？你们想起我吗？vous 啊 ，sorry 啊，对了，我就想提醒你、okay. 这个。vous 自反的 voilà 这块如果是第二人称复数的时候呢，这个 su 要变成 vous souvenez de moi， 你们想起我了吗？嗯 ，OK， 好，咱们现在做一下这个 ce souvenir 的变位啊，来，我做一下，你听一下 ，je me souviens，OK， tu te souviens，il se souvient souvient oui elle se souvient nous nous souvenons voilà vous vous souvenez très bien il elle souvient voilà voilà， 他讲啊 ，se sou il elle se souvient 呢 ，OK？ 那如果说那个你们想起我 ，vous souvenez de moi？ 嗯，特别 ，OK？ 那如果说你们想起这件事儿 ，vous souvenez， 想起这件事儿 ，do get the shoes， 完了。但是可以用 on 代替 vous en souvenez 特别棒，没有，完了 vous en souvenez 啊，嗯 ，vous en souvenez 啊，注意这块要连读，特别棒 ，parfait 啊，就是这样啊 ，OK， 嗯，你可以一起记，比如说你就是一个动词在，比如说在说 pensez de quelque chose 的时候用 on 提前 ，pensez de quelqu'un 的时候后面是重读人称代词，不能够放前面 ，OK，、啊、就是这样，然后另外再要记住一下。动词变位以及代词是动词，它这个代词在不同的主语人称里面的变化。嗯 ，OK， 其实是啊 ，me de se nous vous se。OK， 好，那我们啊看完了这个 introduction 部分呢，我们下面说一说这四个对话啊，其实就是四个人在叙述他们的这个一段弹幕。其实课文很简单啊，我们快速过一遍。好的。Ma première histoire d'amour, oh là là, ah oui, j'avais 15 ans et j'étais en vacances en Irlande pour apprendre l'anglais. Un peu long. 嗯，就是说我的初恋故事吗？啊、哦，想起来 ，oh là là, oh là là， 就是啊，一语气词了、嗯。哎呀，嗯，啊 oui， 啊是的，当时我这个15岁。嗯哼。A 就是 and。嗯哼。我这个在假期里边。嗯哼。On。伊克朗，嗯哼，伊克朗的爱尔兰，啊，在爱尔兰过度、嗯、这个在爱尔兰度假，嗯哼，是 for to book 嘛，完了，是为了去学习英语，完了，太棒，啊，嗯，太棒，太棒，太棒啊！那这里面我特别要讲一个这个 book 的用法、啊，嗯、okay. ，book 是怎么用的 ？book 就是 for 嘛，应该对 for 为了、啊，之前咱们学 book 加名词后面，太棒 ，book 可以加名词 ，Rachette。Cette chemise pour ma femme， 我是给我这个选这个衬衫啊，给我老婆选衬选衬衫，你可以加一个名词，嗯 ，OK， 但这里后面，哎，你后面还可以加一个 infinitive， 不定式，不定式动词不定式表示的是为了做什么 ，book、哦 okay、比如说 book apprendre l'anglais， 啊不 apprendre l'anglais。OK， 为了学习英语，嗯啊，注意这块还特别说一下，为什么他加了这个冠词？
你记不记得我们说巴赫类？巴赫类后面加零冠词。啊，巴赫类后面没有冠词。对，直接说巴赫类 français 是巴赫类 français， 去巴赫类 chinois。对 ，OK。那你阿胖子呢？学习呢？当学习的时候要加。OK。你就可以想成是因为它是一个学科呀，或者怎么样。OK。OK。嗯。他讲啊，阿胖子 l'anglais 啊，巴赫类 français 这块一定要区分一下。好的，那都没什么问题哈，这个很简单了。Ensuite, il s'appelait Tom. Il était grand. Il était blond. Il était très beau.太简单了。他叫汤姆。嗯，他非常高大，身材高大，这个金色头发。他表。嗯，非常英俊。我俩他表。这块用的都是 l'anglais。对、啊，都是这个叫未完成过去时，表示是他当时的那个状态。他表 l'anglais。好。不，他表第二段，第二段你能不能试着读一下？我翻一翻呢。好。嗯。Ah oui, je me souviens très bien. Ah, aujourd'hui.C'est moi, c'est ma femme. 啊 ，femme 啊 ，femme 就是 femme 音。我老婆。啊，那我。C'est ma femme. 我老太太，那我翻译一下啊。啊，对，我记得很清楚。如今啊，这个欧洲队可以当如今讲啊。C'est ma femme 啊，它变成了我老婆。这里没有变成这个动词啊，但是它想表达的意思就是说，我的初恋就是我现在的老婆。嗯 ，OK。Nous nous sommes rencontrés. Rencontrés. Oh.Rencontré dans le train Paris Bordeaux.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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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太表啊 ，Bordeaux 太表啊，这块呢是什么意思呢 ？Nous nous sommes rencontrés 啊，这又是另外一个这个代词是动词了，是这个代词动词的原型，能够想一想吗 ？Rencontrés. 啊，太表。Sous rencontrés. Ouais. Voilà. 相遇。相遇。这个字反这个代词动词的意思是什么？绝对意义吧。想一想啊，相互意义。voilà，相互意义。OK， 我们互相遇到了、哦、相遇嘛。这个中文的这个相不就是有相互的意思相互的意思吗 ？OK 吧，相遇，所恒共退。OK， 嗯，啊，我们相遇。嗯 ，C'était en 2000年，这个怎么说呢 ？voilà， 2000了。2000了。啊，2000了。2000年的话是要说成2000了。啊。注意这块一会儿呢我再带着你复习一下数字啊，这块当你写作 2000 的时候它不要后面加什么 s 之类的，没有，但是当你说整百的时候你就要写成 2000 OK OK 2000没有2000永远写作这样千是吧、啊、千 OK OK 2000 on 2000啊，在2000年的时候 c'était en 2000 voilà j'avais 20 ans voilà 我20岁 j'avais 20 ans、啊、elle嗯Elle en avait 22 22 voilà 22啊，他22岁。注意这块加了一个 on， 为什么呢？因为他省略了 22 的那个 on 啊，他把岁，他把那个把年给省了。OK， 就好像说 j'en prends une bouteille d'eau， je prends une bouteille d'eau， j'en prends une bouteille 啊，他把这个名词省了。那在这里面呢，他把这个年给省了。所以说它前面要加一个 on， OK， elle en avait 22 ans。嗯嗯嗯。Et notre premier bébé est né 5 ans plus tard。plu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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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ard 这块有没学过的啊？我们以前学过豆，早。我今天我们还学另外一个 tard， 反义啊 ，tard。tard 是晚的意思。晚鱼吗？voilà， 你如果是三杠 plus tard 呢？这其实是 plus 是说是多复数的意思吧？多啊，我们之前学的是plus， 我们在哪儿学 en plus 对啊，而且 en plus plus 这个词我们其实没学过，这个也超出了我们现在的范围，你就把这个词组记下来就好了。什么 on 多少 on plus tard 多少年之后 OK 嗯 plus 其实是比较级更的意思。但因为我们现在不学比较级，我们没必要知道它。plus tard 就是更晚，三高 plus tard 就是5年之后。OK OK， 嗯，啊，三高 plus tard。好，那5年之后呢？我们第一个 baby 啊，就是 baby 啊，就出生了。a 内啊，注意这块内呢是 at net 这个出生这个动词的 participe passé 过去分词形式啊。这块因为出生死亡这种词呢，是个过程啊。啊。是要用到 at 作为助动词的、okay. 啊，在那个符合过去时。OK， 特别好。Ensuite， 那我来读啊。J'avais 8 ans。我当时这个16岁。啊啊 ，8 啊，这块是8啊。今天我们要复习一下数字，
所以说现在先有一个印象啊。Sept, six ans。Voilà, huit是八的意思。OK, OK, huit ans。我当时八岁。Voilà, il s'appelait Mathieu。他叫 Mathieu。哎，特别好。Et dans la classe。在教室里。C'était mon voisin。他是我的邻座。啊。OK, 那这个叙述的人是个男孩女孩啊？这个。voisin 这个词看到了吗？看到了。voisin 是一个阳性的名词，它有阴性形式，你就看 mon 就可以了。mon 啊，阳性的。voilà， 所以说叙述的这个人是男生啊，他说的这个人是个男生，但是叙述者呢是个女孩。女孩说她遇到了 Mathieu， 那就是个男孩啊。C'était mon voisin， OK， 他是我的邻桌啊，同桌。J'ai été très amoureuse de lui。我当时特别喜欢他。嗯。啊。注意这块为什么用了一个复合过去时啊？你说描述状态，你说我就说 j'ai été amoureuse de lui 不行吗？你说我当时就是特别爱上不行吗？其实严格意义上来讲，啊，非严格意义上来讲也可以，但是它后面加了句什么呢 ？De 94 à 96，从94到96年，就是说当时爱，现在不爱了。完了，他把人家时间段都给说出来了，从94到96，这是一个确切的时间段，所以说你这里面呢就要用到复合过去时。当然，我觉得我相信肯定会有法国人去乱用、乱成用成那个 la parfait 的。但是从真正的语法角度来讲的话，只要你出现了这种一个确切的时态，前面这个过去式还是最好用复合过去式，表示的是我当时爱他，我爱过他。OK， j'ai été amoureuse de lui。啊，注意这块了吗？一个 de 的后面加的是省略号。不是第一个 de 啊，不好意思 ，j'ai été très。Amoureuse de lui 啊，你加的是一个重读人称吧？对啊，你 de 后面要加重读人称，就好像是 pensez de moi，OK， parlez de moi，OK，OK， 啊 ，se souvenir de moi 啊，注意这个介词后面是要加重读人称代词的，重读人称代词 ，OK。Ah oui, jusqu'en 96。啊，是的，jusqu'en 啊。Jusqu'à， 这也是一个我们今天要学的，这是时间点嘛，啊，时间点这个 jusque， 直到 ，jusqu'à， 或 jusqu'à， OK， jusqu'à， jusqu'à， 直到九六年，完了，直到九六年 ，OK， 两年，我选他两年 ，après， 然后呢 ，il est allé dans une autre école， 他去了别的学校，这里用。passé composé 的意思呢，是说他强调的是一个结果 ，circumstance， 他去了别的学校。对。啊，这件事完成了啊，这种他就是这个结果，他去了。OK， 好 ，ensuite， 你来读吧。好 ，mon premier amour。啊，我的初恋吗 ？Ah oui， bien sûr。啊 ，bien sûr， 知道什么意思吗 ？Bien sûr 就是挺好的。啊，当然了啊 ，bien sûr 是当然的意思 ，bien sûr。啊。他问您还记得您的这个第一次恋爱吗？就是 bien sûr 啊，当然了 ，bien sûr 啊 ，bien sûr。J'allais tous les ans， 啊对 ，j'allais tous les ans chez ma grand-mère pour passer les vacances。特别啊 ，j'allais tous les ans，j'allais 这个 aller 是一个是动词去的变位 ，la parfait 的对那个未完成过去式的。他表示的是当时他黑居恋梦啊，他经常性的要做的一件事儿。J'allais tous les ans， tous les ans 就是每一年。Chez ma grand-mère， 对，在我们祖母家。祖母家干嘛呢 ？Pour passer les vacances，passer les vacances 是度过假期。度过假期，他表。Mais， 但是呢，又来了一个时间点的词。À partir de， 啊 ，à partir de， partir 我们学过吧？离开。啊 ，à partir de， à partir de 呢，这是一个locution，是一个词组。OK。表示是从什么什么时间点开始，这个是直到，直到 ，OK， 这个是更晚啊 ，jusqu'à ，OK， à partir de 16 ans， 16 ans 是16岁，je suis parti avec des copains， je suis parti avec des copains à la mer， à la mer， 啊，这块呢，这个 je suis parti 又是一个复合过去时吧，对，因为它有一个明确的时间点。这个阿巴迪从16岁开始，就是说从16岁开始，我就和同学和朋友们一起去海边玩了。voilà， 特别啊，特别就是这样的。Et là，
un été, ouais. J'ai rencontré Lou. Voilà, très bien. C'était en 过分，它是过分，这里面 été 是指的夏天，这俩词不一样。你说这个 été，我用的是那个 été，不是那个 été，是指的夏天，又可以表示这个写法，又可以表示夏天，又可以是at的participe过去分词。对，OK。那下面时间我们来把什么春夏秋冬啊，还有这些跟时间月份啊数字，还有这个时间点有关的词，我们都稍微给它补充一下。好的。OK。好，那这个课文就先讲到这里啊，下面我们进入下面的环节。OK。